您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美国之音 VOA 卫视的时事大家谈。2014年九月底，香港爆发了要求真普选的占领中环运动。到今天为止，以学生为主体的示威活动已经持续了11天。然而，很多人对这场运动的诉求并不真正了解。什么叫真普选？它和全国人大常委会规定的选举程序有什么本质上的不同？香港特首选举人提名委员会到底是如何构成和运作的？英国殖民地统治香港时期有没有推动民主？要求真普选是否违背香港基本法？这些都是萦绕在我们以及广大听众观众心头的问题。来自韩国的观众金东灿先生就通过视频提出了两个很好的问题，我们先来看一看金先生的视频提问。大家好，我叫金东灿，是韩国人。谢谢给我向世事大家谈的机会。目前我在韩国延世大学读研，专业是国际关系。最近你们经常讨论香港的问题，韩国的各大媒体和学界也非常关注香港。我接触的大部分关于香港的新闻都主要提到反中民主运动。可是我个人觉得，香港示威的核心不在民主，而在经济。香港返回中国之后，香港的经济情况不断恶化，大陆人和钱很快侵蚀到香港的各个领域，他们的生活绝对不如以前了，所以出来抗议。可是他们要求的是普选。我有两个问题。第一，香港人所心愿的普选会解决他们面临的问题吗？第二，虽然是一国两制，可是反正香港也是中国领土的一部分。我理解香港人不太相信中国政府，可是中央决定长官候选人和民主有什么关系？政府有权决定怎么任选长官，在韩国也是，长官是由总理推荐、总统任命的。我们这样说中国政府不对，不是在干涉内政的吗？谢谢。好，为了了解各位听众观众的问题，同时呢，也为了向大家提供有关这次真普选示威活动的背景介绍呢，时事大家谈今天推出话说香港民主专题的讨论。今天参加节目讨论的嘉宾，一位呢是社会学博士龚晓夏。龚晓夏博士呢是广东本省生长，那么长期关注香港问题。另外一位呢是美国之音中文部记者海涛。海涛呢是在2004年到2009年属于美国之音中文部派驻香港的首席记者。我们欢迎两位，同时呢，我们也欢迎各位听众观众朋友拨打电话参加节目的讨论。免费热线电话是400-120-0551，400-120-0551。大陆和台湾两岸的观众和听众朋友都请拨通电话来参加节目。话说香港民主专题讨论的第一部分是真假普选之争，参加抗议示威的民众为什么认为北京设计的特首普选是假普选？他们要求的又是什么样的普选？我们先来看一看龚晓夏博士为这个讨论所做的一篇背景报道。话说香港民主之一，真假普选之争。根据香港基本法第45条，香港行政长官产生的办法根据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实际情况和循序渐进的原则而规定，最终达至由一个有广泛代表性的提名委员会按民主程序提名后普选产生的目标。负责提名的选举委员会在1996年只有400人，在2012年扩大为1200人。委员会控制着上届香港特首的选举，现任特首梁振英在2012年以689票当选。选举委员会的委员分别代表38个界别，包括工商与金融、专业人士、劳工及社会服务和宗教，立法会议员与区域代表，每个部分有300人，这300人由各界别分组选出。香港的民主派曾经将这种选举制度称为小圈子选举。中国人大常委会在2007年12月29日通过决定，允许香港在2017年实行一人一票的行政长官普选。什么人有资格进入候选人的行列，就成为香港政治改革争议的焦点。2013年3月27日，人大常委法律工作委员会主任委员乔小阳与香港亲中议员谈话，提出了特首候选人的条件，必须是爱国爱港人士，与中央对抗的人不能当特首。
2014年8月31日，全国人大常委第十次会议通过决定，将下届行政长官的提名权交给1200人的选举委员会，选出2至3名候选人，且每人必须获得半数以上的支持。之后，选民将从那2-3名候选人当中普选特首。民主派人士立即将其称之为假普选，战中在这个契机下迅速形成为广泛的社会运动。好，刚才是龚晓夏博士为我们第一部分的讨论，也就是真假普选之争的讨论所做的一篇背景报道。谈到这个真假普选之争呢，双方都涉及到一个重要的法律的根据，那就是中国的香港基本法的第45条。我们准备了一个图表，我们大家一起来看一下。香港基本法第45条说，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在当地通过选举或协商产生，由中央人民政府任命。行政长官的产生办法根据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实际情况和循序渐进的原则而规定，最终达至由一个有广泛代表性的提名委员会按民主程序提名后普选产生的目标。那么小夏，刚才我们给大家读的这个显示的是香港基本法的第45条。那么关于第45条这个选举普选的过程，它里边有非常含糊的东西，比如讲什么叫做根据香港特区的实际情况和循序渐进的这么个原则来进行，那么广泛代表性的提名委员会又怎么才能够做到广泛有代表性？请你来解释一下双方的争议。所以这里就有很多任意性，这里面的关键是提名委员会。循序渐进的倒也是做到了，也就是说开始特首是非常小的圈子选出来的，那么这个圈子越来越大，现在从400人圈子到800人圈子到1200人圈子，是不是？所以这个呢，这是循序扩大了圈子，可是圈子非常小。这圈子怎么小呢？目前这个提名委员会1200人，也就是说这1200人提出来的人就是特首，其他人没有资格去参选。那么在一般民主国家里，这种提名的程序是由政党来进行的，里头是有很多竞争的。可是这个提名委员会本身呢，却不是由政党组成的，而是由各界利益集团代表组成的。那么提名委员会怎么产生呢？又是各界利益代表提名，就选举产生的。能够有资格参与选举的人一共只有24万，而香港的选民有351万。所以这里头第一是选举的人能够有资格选的人只有15分之一，而且很多时候他的行业界别划分也是非常任意的，说是渔农界60个代表，可渔农界只有4000个从业人员，光是中小学界教师代表他们就有8万多人。而在这里头还有更多猫腻和不公平的地方，就是比如说餐饮界代表。那么餐饮界代表是不是你在餐饮店工作就行呢？不是，你是餐饮店老板才行。所以这中间呢，有很多就将绝大部分的香港选民排除出了提名程序。是，关于这个普选这个问题呢，我们有很多的听众也发来了电邮，其中有一位作者叫做不具名，他就提出了2个问题，我们现在给大家来显示一下。他说，第一，真假普选是谁违背了联合声明和基本法规定？两个文件规定白纸黑字摆出来了，泛民派的公民提名显然在2个文件中没有任何法律依据，而人大决定是符合基本法关于特首选举的规定程序的。第二，提名委员会的构成存在问题和疑问，但泛民派并非就提名委员会的民意代表性提出相应的建议，而是提出毫无法律根据也没有西方选举提名制度借鉴参照的所谓公民提名，从根本上挑战基本法和人大决议。那么海涛，刚才我们介绍你是2004年到2009年担任美国之音中文部驻香港的记者，对香港的问题有相当的了解。那么你认为基本法当中，特别是第45条当中，对于选举的过程以及提名委员会的规定，是不是现在这场要求真普选运动所聚焦的这么一个真挚？
不能说是一种聚焦的，甚至也可以说是一个相当程度的一种围绕这个来进行的。那么说到这个香港呢，我去香港的时候呢是2004年，一直到2009年我回到华盛顿。在这几年当中呢，正好是泛民派和那个北京还有香港的政府就这个人大选举问题发生非常激烈冲突的那些年代啊。我记得有一次呢，就是长毛率领的一批人就直接冲那个新华社香港分社啊，就是因为这个当时有四大护法，比方说许崇德教授，还有什么肖卫云教授的等四个，就是中国的老的研究这个宪法和这个香港基本法的专家，他们发出了一些言论，就是替人大常委会这个决定来辩护，结果遭到了香港的这个民主派非常激烈的抨击。我记得当时呢，长毛就把一个徐崇德的照片给他打上大把叉，这个文革的时候，然后扔到地上踩。为此呢，徐崇德教授非常生气啊，他就在中国内地发表一篇文章，他说你们民主派要求这个民主、自由，还有什么保护人权，那么你们把我的相片打上大把叉扔在地上，那么我的人权哪里去了呢？你们为什么不尊重我的人权？大家集中的焦点就在于这个，就是说刚才你提到基本法45条，它有几点比较模糊的地方，那么这几点比较模糊的地方，比方说循序渐进，将来最终要怎么怎么地，那这些谁来定呢？按照中国的法律也好，宪法也好，基本法也好，是由人大常委会来做出最高的解释权。那么人大常委会解释权呢，遇到一个香港的高等法院的一个裁判权，那么一国两制，那么到底是制度制还是治理制，又出现一个这样的问题，出现了矛盾，出现了纠纷，到底是谁来做最后的解释？那么在这一点上也有很多的纠纷，那么双方就是跟基本上的最终的出发点，最终的矛盾点就是如何来解释基本法45条。那么海棠姐，我想问你，就是你认为香港这个地方它是不是具备了这个真普选的条件？那么还有呢，就是北京方面为什么不敢放手让香港来进行他们所需要的这个真普选呢？条件呢，我觉得一个就是说，就是选民的素质。那么从各个情况，小夏你也都知道，就是宝生你也去很多亚洲国家。就是在亚洲国家相比，香港人的素质不算低，甚至放在全世界来相比也不算低了。就是说你要愣说这个香港的选民不符合这个，没有这样的素质，这点恐怕说不过去。那么第二个问题，宇宙你刚提到第二个问题是说，是就是说他北京为什么不同意。据我在香港的5年的观察，我也接触了很多北京的官员，也就是中联办的官员也好，外交部的官员也好，还有就是北京的大学的一些这个学者也好，我都和他们有，比方说王振民，后来大家所说的四小护法，他就曾经在香港也因为就给这个香港护法遭到香港泛民派激烈的抨击，说是他们都是北京的喉舌了、走狗了。就是我也听过他讲过课，我也和他谈论过这方面的问题，就是北京的态度呢，就是以最近的一篇一个北大出来的学者博士叫强世功博士，他发表的一篇观点最具代表性。他最近在中新社，就是昨天嘛，在中新社发表一篇文章，他的题目是中央和香港的最根本的分歧在什么地方。他认为香港是激进的民主，而我们中央的实行的渐进的民主，是渐进的民主和激进的民主之分，而不是独裁和民主之分。这是强世功，他代表了最近这个中国官方的也好，就是中国官方的学者也好，是一种比较这个有代表性的观点。那么小夏，如果我们现在从走出香港也走出亚洲的话，我们看看这个民主这东西是西方过来的啊，这个那么在西方的这个民主体制，它是民主选举呢是怎么一回事？那么在节目之前我们也谈到，就是关于地方对抗中央这个情况，就在西方国家，尤其在美国，也觉得非常的有趣，也请你稍微介绍一下。那香港是个特区，它自己是个政府，它不是中央任命。其实从某种程度上，它有点类似于联邦制的一个邦。那么这个联邦制的一个邦本身就是自己是一个国家形态，只是军事和外交交由中央去管理，是不是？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邦或者这个地方政府中实行的各种政策，那都是地方政府的事情。所以当时邓小平说的是“马照跑，舞照跳，你们50年不变”。其实当时很有意思，邓小平心目中的马照跑舞照跳，香港啊，那只是马照跑舞照跳，而不是说
这个我们要民主要怎么这个问题。所以当时基本法制定的时候呢，也就没有想到这个最后这个民主程序中会有如此多的漏洞，因为民主最终是个程序问题，对不对？所以基本法说你是提名委员会，广泛代表性，这中国大陆见多了，广泛代表性不是政府。但是现在如果香港人说我们的提名程序要有广泛代表性，这就出现了争议了。好，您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美国之音 VOA 卫视时事大家谈，今天要讨论的话题是话说香港民主。现在我们进行第一部分的讨论，真假普选之争。现在我们接听几位听众观众朋友打来的电话，请各位简短。天津的史先生您好，您在我们的节目当中了。天津的史先生您听得到我们吗？看来线路有点问题。我们接下来试一下山东的孔先生。孔先生您好。你好，大家好。港人治港这件事啊很复杂，我看很简单，还是08宪章和胡锦涛周永康们的冲突的继续，和独裁者和苏共谈民主，就像与萨达姆卡扎菲希特勒金三胖家族谈民主自由一样，不用谈，上街占领中环就是了，大不了像刘晓波那样坐牢去，我已经做好了准备，谢谢，再见。好，谢谢山东孔先生。接下来请北京的王先生参加我们的讨论。王先生您好，您有什么问题？北京的王先生看来线路也有一些问题。小夏刚才就谈到了宇宙有一个问题，是北京对于所谓的香港人要求的真普选他的担心是什么。那么你在你的文章当中也谈到，那么中国的人大常委会法律工作的主委乔小阳以前就谈过，这个香港的特首选出来必须是爱国的，但是我们看一看香港的基本法当中并没有这么一条规定。那么现在香港人担心，就是现在香港的选举的程序实际上是北京所控制的，香港人民没有办法按照他们的意愿来选出他们希望产生的这么一个行政长官，是不是这样？北京最担心的就是五个字，无记名投票。嗯，那么在我记得就是在我们经历过很多专制国家里，大家做的事情都是嘴上说什么不管，用脚投票是很管用的，往哪里走。那么香港也经历过要用走投用脚投票，是不是中英联合声明之后啊，回归之后大批港人移到国外去，现在香港还有很多人手持的外国护照，他们很多这个持外国护照的人还是可以在香港投票的，所以你叫他们爱国吧，他们还不知道往哪个国里爱，这是很有意思的一个现象。那么当在这种情况下呢，如果有很多的就是候选人大家可以提名，比如说现在台面上有相当一批方案，其中一个方案就是说公民提名，我们怎么提公民提名给提名委员会的人这来审理，是不是来审查。那么这提名呢，签名者要超过1%选民的，也就是说你要签出30000多个名字核对的名字来，你才能成为这个候选人，这个过程是很不容易的。所以公民提名不是说就是很多大陆人理解说我们随便找个人跳上台去就可以竞选，一弄出2000个人来，不是这样，它有一套很复杂的程序。而提名委员会就其他国家也有这种情况，提名委员会的作用主要应该是在审核候选人资格。那么现在提名委员会取代了群众性的政党和政治组织，取代他们来提名呢，这本身就是有问题的。那么这次香港人他们上街抗议的话，他们有没有提出一些具体的这个措施和方法，就像你刚才说的，就一步一步的怎么样做到，就是让保证能够每个人有一票这么投上去。那么是不是还要要求，就是说干脆把这个基本法里头的相关的规定给修改掉，就是把它给具体化，有没有这样的诉求呢？基本法是属于宪法性质，是宪法性质永远是需要法律，它这还用不着修宪，因为它宪法上看的没有什么问题，但是永远是要通过法律本身来执行的。现在人大释法这也成了一个问题，因为人大是立法机构，立法机构按说是不能释自己立的法的，是不是？那么就应该是香港高等法院来释法，但是香港高等法院是地方高等法院，所以这里就有很多技术性的问题。但是最终来说呢，就是
香港这个选举的法律上要有一些程序上的修改。目前在桌面上能够大家知道的都有七八个非常具体的方案。是，海涛，我们看到香港一些反战中的人士以及中国的官媒呢，说这次以学生为主体的抗议活动是违法的，甚至有说是非法的。那么按照西方的这种民主的理念，如果一个国家一个地方的公民或者选民对他们的法律制度不满，他们有没有这种权利来表达他们要求对法律进行修改或者对现行的制度进行修改的这么一种权利？其实按照香港的实践来看呢，我觉得香港的一些部分民众啊，特别是那些主张民主自由的这一派的民众，他们通过对那个23条那个立法的这个抗议呢，他们认为可以达到这个，比方说你这个45条，我们可以向几十万人、50万人上街，把你这23条这个立法给你阻止，一样把你的基本法45条来加以修改。我觉得在泛民当中呢，他们可能也有这样的一些想法，但是关键就是说，在中国的这个法律执行当中呢，就像刚才小夏一样，这个基本法是基本上是香港的最高大法，那么中央这个全国人大常委会呢，他绝对会这个把这个解释权牢牢地抓在手里，他不会让给你香港的高等法院来解释的，所以关键这个问题就在这里。好的，现在呢，我们就结束对香港民主之一真假普选之争的讨论。感谢社会学博士龚小夏和美国之音中文部记者海涛参加这部分节目的讨论。